好，那我们刚刚的这个哦，搜寻我们所谓的 equipment class 的这个方法啊，那我们在这边就做一下这个结论。那在做结论的时候，我就顺便看一看前面的这个 pseudo code。那这个呢，这个 equipment class 这个演算法基本上就分成两个阶段。这个 phase one phase 就是你可以把它翻译成中文叫阶段哦，第一个阶段，第二个阶段啊，这个叫做 phase。好，那第一个阶段做什么事呢？第一个阶段就是它每一次读进来一个配额 IA， 它读进来之后呢，我们就把这个配额 IA 把它加到我们的 link list 里面去。好，那我们就顺便来看一看我们的前面的这边的这个 pseudo code， 看一下啊、哦。所以这里哈、哦，我们看一下，这里就是这个回圈，这里就是我们读进来哈、哦，读进来 next pair IJ， 然后呢就是把这个 pair 这个值哈、啊，这个 I 跟 J 连在一起嘛，那就是把这个 J 哈、哦，把它放到 I 这个 list 里面。那这个或者 J on the chain of first I 的意思就是把它放到 I 的这个 chain 里面，放到 I 的这个 link list 里面，把这个 J 的值放到 I 的 link list， 然后再过来就是把这个 I 的值放到 J 的 link list。好，所以我们再来看看刚才的 demo 情况，我们再看一下，读进来一个0跟4，0跟4啊，读进来。我们就把四，把这个四放到零的 list， 哦，这个 I 跟 J 读进来，把这个四放到零的 list， 然后呢，把这个零放到四的 list。再说一下，就是把四放到零的 list， 把零放到四的 list。好，所以呢，我们这边读进来的 I 跟 J， 就是把 J 放到 I 的 list。把这个 I 放到 J 的 list 啊，就个别把它放进去。好，所以呢，这个就是第一个阶段，就是每一次读进来，我们就把它放进去。那这个放到这个 first 的意思就是，它把它加到我们 link list 的最前面的地方哈 ，first 把它放到最前面的地方。那这个就是我们的第一个阶段，把资料读进来。好，所以呢，就是我们刚读进来哈，这个 IJ 把它读进来，我们把它建立这个 link list。再过来第二个阶段，第二个阶段就是我们去 trace， 去看看我们的这个一个 class 到底包含哪些 object。那这个 trace 的方式哈，当然我们刚有讲说它这个大概怎么做，那实际上真正的内涵是要用所谓的 depth first search 的概念去做的哈。好，那我们也顺便看一下刚刚这个哈，这个 output 这里就 output 就说从 I 等于0到这个 N 之间，我们都要 output， 这个 out 就是要记载说你到底有没有被 output， 如果有的话，那你就不用再 output 了哈，如果还没有被 output 的话，那你这时候呢就要把什么，把你这个 class 里面包含 I 的这个 object 的这个 class全部把它 output 出来。那所以呢，这个基本上就是我们刚在讲的一个概念哈。好，那我们来看一看这个资料结构是什么东西。资料结构是 stack。好，这个资料结构是 stack 哦。这个 depth first search 哈，我们如果要翻译成中文的话，这个叫做什么？深度优先啊。要写一下深度优先哈，那它配合用的资料结构就是 stack。深度优先的这个演算法，它所配合的资料结构就是 stack。好，所以呢，我们刚只是概略上的讲这个东西，我们现在进一步看这个细节哦，我们真正是怎么 output 出来的，我们再进一步来看一下这个细节哈、哦。我们从零去这个地方去，一开始这边都没有 output， 通通都没有 output， 所以我们从零开始。
那我们从零开始的时候呢，我们领会到这个十一哈，我们领会到十一。那我们这个 state 怎么使用？这个 depth first search 啊，就跟我们的第三个习题、第四个习题一路往前走的方式是一样的。哦，我们就是一路往前啊，哦，这个概念是一样的。那所以呢，这个基本上就是我们要一路往前。那如果不行的时候，我们就退回来。所以这个跟我们走迷宫的方式，跟我们骑士在棋盘上面那个走棋盘的方式是一样的，一路往前，不行的时候退回来。那一路往前不行的时候退回来，这个时候就是要到 state。好，那我们这边看什么叫一路往前？这个零，它下一个看到这个十一，所以我们准备跳到十一去。等一下他回来啊，我们刚刚说过，等一下他回来。那么准备跳到十一，那我们要跳到十一的时候，因为你等一下能够回来。所以呢，我们就在 stack 上面哈，我们要留下来说，你原来是从零跳过来的，从我们现在跳到十一，但是你现在原来的地方是零哈，所以呢，你是从零跳到十一的地方。等一下我们要回到零，说把零记下来。好，到这个十一这边来看一下，到十一这边来看的时候呢，第一个是零，零是我们刚看的东西，不用管。再过来下一个是二，所以呢，我们就准备跳到二的地方。那要跳到二的地方，它将来等一下怎么知道说要回到十一来？所以呢，我们要把十一放到 state。所以从零到十一啊，零要到十一，十一要到二，好，那现在我们的这个到这个二这边来，到了二这边来的话，这个十一是刚看过的，所以就不要再看这个二就看完了。看完之后呢，尽头了哈，二已经这条路已经结束了，尽头了。所以我们就回到上一次的地方，上一次的地方就是十一，怎么知道它十一？在 stack 上面有跟我们讲，好，所以我们就一路走到二的地方，不行的时候我们退回到十一，我们就退回来，退到十一，就从 stack 把十一拿掉。好，那这个十一刚走到这个二这边来啊，下面这个条路也没有了，也没有了，我们就结束了。所以十一这边这条路也结束了，我们就退回到前一个零的地方。所以呢，我们再退回到前一个零的地方，再退回来。那所以我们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退回到这边这个地方来。下一次我们再到这个四哈，那四的话，我们跳到四的时候，我们再把零放到 stick， 然后再到这个四的地方哈，四的这边哈，看到这边，我们就跳到这个四的地方。那四的这个这边的第一个是这个七哈，我们再把这个四准备跳到七之前，我们把这个四放到 stick。然后再跳到七的地方，跳到七的地方，这个七的这个地方是刚看过的，七的地方没有了，我们就要走到路的尽头，走不通了，我们就退回来，退回到刚的这个四的地方，退回来，然后再下来，我们退回到这个四的地方，这个四刚这个是七，然后这个是零，零就是刚走过的看过的，这边没有了，四这边没有了，我们就退回到刚踩的地方。退刚才的地方，这个零就擦掉了。好，那这个没有下一个了，所以就结束了。所以我们所经过的就这些，也就是刚刚我们所 operate 这些。好，所以这个概念哈，就是往前一直走，走到不行的时候我们退回来。这个概念就是所谓的 depth first search， 深度优先。深度的意思就是。往最深的地方走下去，不行的时候我们再退回来。Depth 就是深度 ，First 是优先，首先优先。好，那所以呢，这个基本上这样的一个概念 ，DFS 这种概念 ，Depth First 的设计这种概念，所要配合的资料结构就是 Stack， 去就是要把东西放到 Stack， 回来从 Stack 把东西拿掉。那这边的这个时间的复杂度哈，就是你有这个假设你有 n 个 object， 你有 m 个 pair， 这个 n 个 m 个 pair 就是我们的 relation， 就两者之间关系哈，这个叫 relation。那它事实上呢，就是读过所有的 pair， 所以我们的这个时间复杂度是 m 加 n， m 就是你 pair 的数量， n 就是你的这个 object 的数量哈， m 加 n。那我们记为西达 M 加 N， 这个西达这个字哈，这是
希腊字母的这个希腊这个大写的字哈。那这个希腊这个字在这边的意思就是它跟 M 加 N 成正比，你就写一下啊，不是 at most 的，我们之前有谈过 order 哈，这个 order 是 at most 的哈，这个 order 是哦，这个 order 是 at most 的，这个呢就刚好了，没有什么 at most 的，刚好就成正比啊，刚刚好而已，哦，刚好跟 M 加 N 成正比。那当然成正比的意思就是那你有几个 M 的几个 N 那个就不管了，就是跟 M 加 N 成正比。那这个符号在我们的实验复杂度的符号用这个西塔来表示它，哦，那这个西塔这个符号是在演算法里面是我们就是通用的符号，就是西塔，就跟 M 加 N 成正比。好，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个更复杂的结构，哦，叫做 sparse matrix。 那这个 sparse matrix 我们在之前我们 也曾经有看过，那时候用的是 array， 现在我们要来用看的这个 linked list。 好，那这个是一个 sparse matrix， 就是一个稀疏几帧，就是大部分的地方是等于零，少数的地方是有资料的。那我们现在为了节省这个记忆体空间，所以呢我们就是把这个不等于零的地方、非零的地方我们把它记下来，等于零的地方我们就不要记了。那这个地方是一个五乘以四的一个 sparse matrix。 好，那我们的这个资料结构长什么样子呢？我们在这里面就会有两种点，有一种是这样的，有一种是这种点。那我们先把它念一遍，我们马上去看我们的例子。那这种点的话就记载说，哎，你的这个这是开口，这种点就是你所在的位置有个 row， 有个 color， 有个 row， 有个 color， 还有你所在的位置的值，是多少，把它记下来。那我们马上看下面这个范例，这有点复杂，但是呢，基本上它是这个也是蛮 logical 的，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零零的位置，零零的位置，它的值是等于二，就把它记下来。然后呢，它的下一个档就是它的下一个，它的下一个非零的地方在哪里？在这边，所以它就有一个 link。连到它下一个非零的地方，它下一个非零的地方是在一零的位置，它的内容没事，然后再看这个的下一个非零的地方在这里，八，这个八哈，它所在位置是三零的位置，它的内容是等于八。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一零这个四的位置，这个值哈，它的右边呢，右边非零的地方在这里，在这个地方，它这个位置是什么？一三的位置，它的内容是等于三。然后如果这个三呢往上往下看的话，你可以看到这个一哈，三三的地方，哦，它这个它的值等于一。好，那这个呢，这个的右边哈，这个右边这个右边哈，这个是指的是右边哈，这个右边，这个已经是最右边的，右边没东西的，我们就连回到它的开口的地方，就是 header node 开口的地方。好，所以呢。那这个下面哈，这个下一个哈，下一个，这个也是下一个，要连回什么？连到下面，下面这边也没东西啊，这是你的算不算资料的啊？它也连回到下一个，就连回到它开口的地方。好，所以非常明显，就是这个里面的每一个点，它这里面就是有两个指标，一个是往下连，一个是往右边连。那剩下的这三个资料就是它的坐标位置以及它的内容。好，那这个是我们的这些东西是我们的开口啊，所以这个的话就是向右边连啊，这个就是向下边向下连，这是每一个的开口，这个就是每一个开口。那开口这些东西它自己本身是串起来啊，串成一个 circuit， 就把它串起来。好，所以这一个的 sparse matrix 哈，用 linked list 来做。看起来是有些复杂，但是逻辑上的话也不会太困难，就是把那些有纸的那些资料就把它记下来，那它这样的话变成一个 linked list。 好，那我们来看一看这个地方，就是我们刚看了这些东西，那
这个基本的资料结构是这样的啊，长得像这样一个情况哈、啊，就是刚刚讲就是你的这个真正的内容的是标志有 row 有 column 和 value， 那它有一个往下跟往右边的往下跟往右边的 link， 那这边的话 header row 的一个往下跟往右边 link， 还有一个 nest 是往右哦，这个它自己把它串在一起的。好，那我们来看看就是这样的资料结构我们要怎么宣告。首先哈、啊，就是我们每一个点，我们都看这边的话，每一个点都它都有一个叫 DOM 跟 WRITE，DOM 跟 WRITE， 不管你是 header 或者是 element， 它都有一个 DOM 跟 WRITE， 所以 DOM 跟 WRITE 呢都有哦。这个不管你是左边这种 header node， 或者是右边这种 element node， 它都有 DOM 跟 WRITE， 所以我们就把 DOM 跟 WRITE 写在这里哈 ，DOM 跟 WRITE。那这个 down 跟 right 呢，它所要连过去的，记得哈、哦，前面如果有个信号代表它是一个指标哈，它的指向的点是什么 ？matrix node， 这个 matrix node 就跟自己本身这个 matrix node 哈、哦、是一样的，所以它所指向的点，它所指向的每一个点，跟它自己本身的长相是一样的哦，这个叫 matrix node。好，再下来，另外就是那你这个如果你是黑的跟不是黑的，就是有什么不一样呢？我们再看一下，如果你是黑的，这边 有一个 union， 这个在我们的新语言里面，这个 union 的意思就是说，这两者共用记忆体，你要把它写一下。如果以前你已经知道了，那就 OK； 如果你还不知道的话，就是说这两者哈，这两者是什么？就这一个，还有另外这一个，这边有两个，这两个呢是共用记忆体，所以叫 union， 共用记忆体。那它叫做呢，这两者不会同时存在，它要么就这一种，要么就这一种，才能够所谓的共用记忆体。好，那这个我们如果讲一个现实的生活中，就比较常见的会有这样的东西啊、哦。譬如说你要填一个表格，哦，你要填一个表格，那表格里面呢，可能要你填什么？身份证，或者学生证。学号不是学生，学号，身份证号跟学号，在同一个位置上面要填身份证跟学号。哦，如果你是一般社会人士，你就填的是身份证；如果你是学生的话，就填学号。那这两者呢，共用同一个栏位，但是它不会同时存在。哦，就是像这个概念，我们会可能会设计这样的表格，就是如果你是社会人士，你就填身份证。如果你是学生，你就填学号，那就是他们同样一个位置，哦，填两种不同的资料，就像这样一个情况。好，那这个所以 union 这个东西哈，是在我们的 C 语言里面哦特别的一个东西，就是这两者共用记忆。那共用记忆的意思就是这两个是实际上是不会同时存在的。那我们看这两个是什么东西？这两个一个叫 nest， 一个叫 triple。nest 就是这个哈，这个叫 nest， 所以 nest 它也是一个指标，哦，它基本上也是一个指标，就是 header 这种指标啊，这种 header 这种指标，所以呢，你看到这个也是一个指标啊 ，nest 它是一个指标，然后呢，它也是 matrix node， 它一样是指到另外下一个这个 matrix node， 它是个指标，再把 triple 就是 triple。Triple 这个字英文的意思本身就是三的意思哈 ，Double 是二，有没有？我们在学英文啊，不要忘记了啊 ，Double 叫做二 ，Single 就是一 ，Triple 就是三。啊，如果你知道了就不用写，不知道你都要写。哦，这个英文字的意思就是 Triple 就是三。好，那我们来看这边的这个 Triple 是什么？这个 Triple 在这里哈，它是一个 Structure， 里面有 Row、Column 那个。这个是一个 structure 哦，那我们这个为了节省空间，我们把它写了一行，事实上你可以把它写三行的啊，写三行看起来就比较立体一点。我们写一行看起来就是也一样哦，意思是一样的，它就有 row、column、value， 所以呢这个地方它就有三个变数名称的东西，那个叫 triple， 这三个。
好，所以呢，这个代表什么意思？这个代表意思就是我们从刚前面的这个图画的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就是你的有一个栏位是 nest， 要么就是这种 single， 那他们是共用什么的话记忆体的哈，就是可能 nest 存在，也可能是这个 row column value 这个东西存在，就 single 存在，那他们是共用的。好，那这块就是这边还有一个特别的东西哈。那我怎么知道我在写 code 的时候，我怎么知道你到底是使用的是 nest 的这种指标，还是 triple 这种变数名称呢？这边有一个 green 的 head， 这个是我们写 code 的技巧啊。这个 head 是用来告诉我们的这个 program 里面说，这个到底是你现在取用的是这一种还是这一种？就等于我们在登记表格的时候哈，前面还有一个栏位，在前面还有一个栏位，你是否是学生？是否学生哈？那我们就知道，如果你说你是学生，那我知道你是这个填的是学号；如果你说你不是学生，那我知道你这个填的是身份证号，啊。那我怎么辨识你到底是填的是学号还是身份证号，就看你这一个你勾选的是不是学生。那这边一样啊，你勾选的是不是 head， 如果你是 head 的话，那我知道你是一个指标。如果你不是 head， 那你就是这个 table。 那因为这个只有是否而已，所以用 boolean 哈， boolean 就只有 true 跟 false， 只有两个值哈，所以我们用 boolean 来代表说你到底是 head 还是不是 head。那所以就将来你要取用的资料到底是这一种还是这一种，由这个来决定，这是我们写论文的一点小技巧。好，那再下来是这个就是更完整的哈，更完整的宣这个 controller， 我们看一下哈。那这个 controller 就是我们要建造一个 matrix node， 那我们看一下这个 matrix node， 我们建造的时候可以看到这个boolean 的值哈，这个 v 哈就是我们 boolean 的值，就是 head 啊，这个到底就是 head 哈，哦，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假设它是 head， 哦，你现在建造一个新的点哈，那如果你是一个 head 的话，那我们会取用的就是什么？刚说过我们会取用的就是这个 nest 哈，我们要取用这个 nest 哈，哦，这个 triple 就不会再用了，我们要取用是 nest， 哦，那当然。这个每一个 matrix node 都会有一个 down 啊，还有一个 right 这样的东西都有的哈，哦。所以如果你是这个 head 的话，那它就什么 right 跟 down 都等于 list， 它是一个新的点哈，就指向它自己本身，向右也指向它自己本身，向下也指向它自己本身，哦，等于 list。我们如果看一下下面，像这个图啊，像这个啊，哦，这个。它向这个是向右指向它自己本身，这个呢它向下指向它自己本身，就是你是刚刚开始，你这一串东西里面哈，哦，还没有它还没有下一个，所以它你自己本身哦指向它自己本身，这也是指向它自己本身。好，那 else 呢？如果你不是 head， 那你不是 head 的话，你就是一般的 element， 那这 element 的话它就有 triple 哈，哦。是有三个值，所以这个是一个 triple。我们可以看这个 t 哈 ，t 是什么 ？t 是一个 triple， 所以你就什么，你就这个就有类似这样的东西哈，就有类似这样的东西进来。你有 row， 有 column， 还有值，要跑进来，你要把它登记起来。所以如果你不是 head 的话，你就要把这个 triple 值把它登记进去。好，所以这个就是有关于我们的Class 的这个定义，前面这边是我们的这些资料的变数的名称，这个是我们的 constructor 哦。那下面这个就是定义我们的这个 matrix 的有些什么样的内容啊？那基本上这个我们这个 matrix 这边的那个内容，我们就没有把它详细内容把它写出来，我们只有 class 的定义哦，还有这个 constructor。好，再下来我们再来看的是这个 linked list 的变形。Double link list， double 就是两个，所以这个 double link list 的意思就是双向的，它有两个指标，
一个指向左边，一个指向右边，好，所以呢，这里哈就是我们的一个 node 哈，在 double linked list 里面的话，它就至少有三个 field， 有三个栏位，一个是左边，指向左边的，一个是指向右边，还有它自己本身要存的 data， 哦，它就有三个栏位。那为什么我们必须要有？我们为什么会需要那个双向的？那这一句非常重要啊，在这个 single linked list 里面，如果我们想要 delete 一个 node PTR 哈，我们想要 delete 一个 node PTR， 那我们要怎么样呢？我们必须要知道它 preceding 它前一个是谁，因为我们的这个 linked list 是一个单向的。我们想要把这个叫 PTR 这个点把它删掉，那你必须什么？你必须要知道前面这一个哦，你必须要知道，你才有办法把我们现在的 PTR 这个把它删掉。那为什么呢？因为你要删掉 PTR 的话，你就相当于是要把前面这一个看到前一个啊，这个的指标改向。所以这个指标呢就要改向了嘛，改向这个地方。所以你一定要知道这个点的存在，它在什么地方，你才有办法去改它的那个 nest 的这个内容，这个 link 的这个内容才有可能改掉。那如果你不知道它，你是没办法把这个点删掉的。所以我们在 linked list 里面，我们想要把某一个点删掉，务必要知道它的前一个，这是务必要知道的。那当然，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办，你可以说从这个最前面开始，从左开始找哦。你从最遥远的开头开始找，找到这边来，你知道你的下一个是这一个，那它就是前一个。所以下面这一句话就是，要么你就从左开始找。所以呢，我们如果想要有效率的删除一个点哦，有效率删除一个点，我们必须要知道它的前一个，哦，知道它的前一个。那既然你想要做它前一个，这个时候呢，这个 double linked list 啊，它就变成是比较有用的资料结构。好，那这个 double linked list 刚刚说过，就是你会有三个单位哦，一个是 left 向左边指的，一个是 right 向右边指的，还有一个是 data 储存这个我们自己本身要弄的这个资料。好，那我们看一下啊，所以我们的资料结构就长这样的，有一个叫 data， 那在这边我们是用 IND 来代表它哈。另外还有一个叫 left， 还有一个叫 right， 它一样的哈。这个 left 是一个指标哈，大家前面它是一个指标，它这个指标就是 double linked list 哈的 node， double linked list 这个跟这个是一样的哈，所以它指向的地方哈，这个它的左边指的过指向的地方。它的形状跟它自己本身一样，它右边所指的那个地方，它的形状跟自己长相一样，啊，所以这个就是一个 double linked list， 它有一个指标指向左边，有一个指标指向右边，啊，双向的，然后中间就放了这个我们的 data 的部分。那另外它还有一个 head node， 啊，这个 head node 是在这边哈，就是特别指到这边来，这是一个 head node， 那其实这个 head node 它这边是没有储存资料的。那就是哦一样啊，它也是有一个像这个它也是有左右两边的指标哦。好，那假设哈，你这个是空的话，那就是什么？你的这个左边指向自己，你的左边指向自己，右边指向自己，你是空的。所以这个是暗题啊，就是你都没有的话，那你这个黑的那种它只有一个点。他自己指向他自己本身。好，再下来，我们要这个删除掉其中一个点叫 X， 在 double linked list 上删除掉这个点叫 X。下面这就是我们的 program 啊，所以这个 program 啊，这个当然资料结构宣告完毕之后，这个 program 就非常单纯了，就像下面这样子啊。好，那我们这个 program。
这个我们怎么解读这样一个事情。好，我们的目标哈，第一个哈，这个 x 的 right， x 的 left 哈， x 的 left 就这个， x 的 left 就这个 node 跟 x 的 left 哦，它的 right 就这个。这个是 x 的 left 的 right， 就这个哈，这个，左边的右边那就这个哈，它要把它改什么？改到 x 的右边，所以就这个要连过来嘛。好，所以这个第一个指令的动作就是把这个 x 的左边的右边这个 link 哈，把它串接到 x 的右边 ，x 的右边指的是这个点。把它串过来，这个就是我们的第一个动作。那第二个动作呢，就是把这一个把它串过来，所以呢是 x 的 right 的 left， right 就是这个点啊， left 就是这个位置，这个单位，这个指标。那所以我们要就把这个指标把它串过来。把它穿过来，好，那穿到怎么样？穿到 S 手指的 left 的地方就穿过来，这样就结束了。那当然，接下来你要把 S delete 掉。好，这个，这个有分解动作，然后之后 S 不见，好，就穿过来之后 S 不见，所以最主要的指令就是这两个字。接下来就里面的 S 就结束了。好，下一个问题是我们要在一个点的右边，再增加一个新的点。好，那这个呢，这个是假设已经新增完毕的情况，所以原来这个 X 啊，这个点是连到这边来的啊，原来是连到这边来啊，这是新增完毕的情况啊。原来是已经连到这里来的，然后这个 Q 也是连到这边来的。好，那我们这个 flow 怎么写？我们先把这个位置先把它定下来。Q 是 X 的右边，就是这个。这是完成了之后的情况啊，还没完成之前啊，我们先把它复原一下。它还没完成之前的情况啊，我们先复原一下。在还没做这个事情之前呢，这个是连到这里的，然后呢，这个是连到这边的。这个是还没有做这个音色之前的情况。好，那我们现在就是要先把这个 Q 先把它定位哈 ，Q 就是 X 的右边这个，我们先把它定位。定位下来之后呢，要写 program 比较容易写，就是 Q 是 X 的右边。好，接下来我们的下一个动作啊，我们就是要把什么？有四个东西要这个要算出来，这个要改，还有这个要改，你就把这四个指标把它改完就对了，因为 Q 已经被你定位定下来了，这个 Q 已经定位定下来了，所以你就想办法把这四个指标把它弄清楚了，就 OK 了。那所以这个逻辑上也不会太困难，所以 P 的左边哈 ，P 的 left 是 X，P 的 right 是 Q， 然后再过来 Q 的 left， 这个 Q 的 left 现在的新的这个 P， 然后呢 X 的 right 是现在这个 P， 所以你就这四行，就是把这四个指标把它更新完毕，那这个就是 insert 啊，所以这个逻辑上其实还蛮简单的。好，再下来我们要来看的这个叫 generalize list， generalize 的意思是一般化，更一般化的 list。 那这个更一般化的 list， 我想我们就直接来看后面这个例子。
这个 A， 然后等于括号，我们这边用的符号啊，括号代表一个 list 哈，所以 A 括号，那 A 里面是空的，所以呢，这个是一个 num list， num 或者叫 empty， 这个 list 是空的，所以它的长度是等于零，哦，它里面没有内容。再过来我们看这个下面这个范例 ，v 等于括号 A， 然后有括号 vc， 那这代表什么意思？一个括号代表一个 linked list， 那所以呢，这个代表什么？代表这边有一个 linked list， 里面有两个元素，一个元素是 A， 另外一个元素是 linked list。所以这边写的哈，这个 list 的长度是2，哦，你不要说它长度等于3啊，它长度是2，哦，那长度是2呢？它第一个是一个 A 这个资料。哦，那我们这边称叫它 item， 就是元素，哦，它是元素。然后呢，第二个东西是什么？第二个东西它是一个 list， 所以这个括号一个括号代表一个 list。第一项是 A， 第二项是一个括号，第二项是一个括号，所以第二项也是一个 list。换句话说，就是我们现在的这个 linked list 里面的元素。本身可能是一个 linked list， 它不是单纯的我们前面所看过的资料。好，所以再说一遍，就是这个 v 哈，在这样表示方法里面，它就是长度是2，它有两个资料，一个是 a， 一个是括号，括号里面东西是一个 linked list。好，这个是 v 的情况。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 c 哈，那这个 c 的话有 v， 有 v， 还有括号。所以这个 v 这个 c 哈，它一共有三个资料，一个是 v 就是上面这个哈 ，v 是上面这个，哦，所以 v 的话就包含就整个全部哈。然后呢，第二个也是 v， 也是还是上面这个，第三个是一个括号，括号是 list， 但是 list 是空的，啊，所以就是这个它的前两个哈，它的前两个都是 v。然后它的第三个是一个 num list， 哦，它是空的。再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 d 的这个定义哈 ，d 跟这个 d 是一样同一个 d 哈，所以这个定义是 recursive， list 也可以 recursive 哈，所以这个它有两，它这个 d 有两个，一个是 a， 还有一个呢是加入 d 这里本身，所以它是 list。那各位要想一想啊，如果我们这样定义的话。你把它展开来，各位想象一下，我们这样定义，你把它展开来，这个 D 哈是 A， 然后呢又一个 D，D 跟这个自己本身的 D 是一样的。所以你把这个 D， 把这个 D 把它展开哈，把这个展开，你就会 A， 然后呢这个 D 把它展开哈，这展开就跟这个长相一样，所以是又是一个 A， 然后一个 D。你再把这个 D 再把它展开，啊，又是一个 A， 括号 A， 然后这个 D 再把它展开哈，就是一个 A， 啊，这个 D 本身就是一个括号 A， 然后一个 D。好。所以如果你把这个 D 一路的展开，它就会每一次展开一次啦，它就前面长一个 A， 后面再跟它自己本身。所以这个是 recursive 定义哈。那我们可以看到，这样的展开是无穷的，哦，它是无穷的哈，它没有停的。所以我们这个展开之后呢，它实际上就是一个什么，像这样东西 A， 然后有一个 A 再 A， 然后点点点，是无穷的。所以呢，这个是一个 infinite list， 无限的 list 哈，无穷的 list， infinite list， 它是无穷的。好，再下来，对于我们上面这些 list， 我们有两个特别的称呼，一个叫 head， 一个叫 tail。head 就是头 ，tail 就是尾巴。好，那这个 head ob 哈，在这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head of v 就是这个
头的部分就是第一个叫 head 哈，所以 head 我们就是 A， 那 tail 呢，剩下的部分叫 tail， 那剩下的部分就第二个以后，包含第二个哈，所以呢这个剩下的部分叫什么？叫做尾巴的部分，就是挂号 VC 啊，这挂号挂号也要写啊，因为挂号代表一个 list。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呢，这个 C 哈。C 的这个部分，它的 head 就是这个第一个 A， 第一个 B 啊，所以这个 head， no， 错了，就是 tail of C， tail of C 就是这个第二个以后的哈，包含第二个以后叫 tail， 好，这个部分 B， 然后括号这个它的 head 是什么 ？head 就是第一个这个 B 啊。第二个 B， 再来 tail C， 然后再一个 tail， 这一个哈，这一个的 tail 就是右边是剩下这一块，这边剩下这个，那就是括号。好，那所以我们这个 generalized list 哈，就是你的 list 的内容本身可能是跟其他的是一起共享的，哦 ，share 是共享哈。那这个 list 本身呢，也可能是 recursive 的，像我们刚看到这个 D 这个就是 recursive。好，那所以我们再回到我们刚这边来看啊，就是我们的一个 general list 哈 ，generalized list 就是我们刚讲就是里面有一些元素哈，然后呢我们写的时候是把它写的像这个 A， 然后这个里面写的把它写的像这样的东西。那在我们在这个课本上面，我们特别讲就是一个 list 的名字哈 ，name 它的 list 的名字呢，用这个 capital letter，capital 就是大写啊，啊 ，capital 如果在这个国家里面的话，我们就首都啊，首都就是 capital， 那我们的大写英文字母就是 capital， 然后呢，如果是元素的话，哦，我们就用小写的字母哈 ，lowercase 是小写字母哈 ，lowercase 是小写的，好，再过来这个。这一串的东西的第一个哈，第一个这个 A 点的部分叫做 head， 剩下的其他的从 A 一开始哈到最后的话，我们叫做 tail， 所以就是 A 点是 head 之外，剩下的部分叫做 tail， 那这就是头就一个哈，剩下的部分叫尾巴。好，那有关于这个 generalized list 的范例，等一下我们再介绍，我们先下个休息。